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很高兴又再次来到这里，再参加我们香港回院三鄉同鄉會的这个春茗活动。每次来到都非常之高兴，特别是今年亦都看到梅苑同鄉这个梅苑三鄉同鄉會的这个活动呢是越来越大。刚才司仪都讲了，由初期的十几席到今时今日已经50多席了，这个真的很犀利，这个亦都表示了我们三鄉同鄉會的首长各位领导，领导有方，团结大家。在这里我代表香港梅州联会首先祝贺我们三鄉同鄉會今晚这个联欢晚会取得成功，亦都代表香港梅州联会对三鄉同鄉會各位鄉親咁多年来对我们的会的支持、合作、友好表示衷心的感谢。这几年香港社会呢都好多出现了很多不同的问题，亦都有赖大家乡亲大家团结一致，为香港的繁荣安定做了不少的功夫。既好像刚才我们邓处长讲了，撑政改、反港独，去年、前年区议会选举、立法会选举，跟住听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选举，就是我们新一届的特首的选举。我相信我们一定会选出一个亦都符合中央的要求，亦都会为香港的繁荣安定同埋嘅管治呢选出一个非常之合适的特首。选咗出嚟，我亦都希望大家为咗香港，为咗我哋嘅前途，大家去拥护佢、支持佢。正如头先几位杨会长又好，邓处长亦都讲嚟，我哋要一个支持一国两制、支持繁荣安定、爱国爱乡的首长，咁亦都要带领到我哋香港呢几年带出一条新路。呢几年我真的好感谢我哋行政之杨浩矿机会长，仲有我哋姜其彦之前的会长同埋各位首长，这几年为帮我们支持我们梅州联会。譬如去年在这个赏心乐食 together 在维园的活动推广我们梅州客家的美食文化旅游商品，对我们的支持，如果没有你们的支持，那次活动未必可能做得咁圆满、咁成功。跟住落嚟，亦都有寻找家乡的故事。有一批年青人，百几个学生同埋佢哋啲亲属，以往有好多系未翻过乡下嘅，亦都能够翻参加呢个活动，去到我哋梅州。看下我哋，感受下我哋客家的文化，同埋我哋家乡的美食，同埋了解我哋家乡的情况，见到家乡呢几年的发展非常之蓬勃，佢哋都觉得非常之有幸同埋光荣，同埋觉得作为一个客家人是一个荣誉嚟嘅。去年立法会的宣誓风波，我们是第一个会站出来登报纸谴责那两个议员，他们可以不认自己是中国人，但是不可以侮辱我们的国家，也更加不可以侮辱我们中华民族。
呢啲都係有賴大家嘅支持，令到呢兩位議員亦都得到正如呢個人大嘅決定同埋釋法，令到呢兩位議員咧係冇辦法繼續落去當呢個議員，根本係冇資格嘅。而家我哋係需要，仲有幾位議員，我哋大家都要非常之關注。呢幾年咧係好多反對我哋中央、反對我哋國家嘅分子非常之活躍，我哋大家要小心，要團結起嚟，粉碎呢啲港獨分子，呢啲會遺禍我哋將來，遺禍我哋嘅國家。我哋要堅定支持我哋特首、特區政府依法施政、依法執法，盡快將呢啲人懲之於法。咁今晚都仲係春節聯歡啦，咁喺度最後咧，我都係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笑口常開、日日開心。祝我哋三鄉同鄉會會務蒸蒸日上，繼續大家為香港嘅繁榮安定、為大家鄉親、大家會嘅團結合作支持，再繼續貢獻。多謝。如行春貧困市民，無論商業、經濟、旅遊、交通、住房發展都相當之蓬勃喎。咁有大型嘅百貨公司啦、大型嘅商場啦、戲院，樣樣都有。嚟緊仲2019年係聽講有高鐵喎，係咪啊，咁姐？係啊，亮，不是聽說，這是應該是千真萬確的。高鐵通了之後，我們深圳到梅縣只需2.5小時就可以到了。这个消息真是令人真开心，令人振奋。梅縣发展的这么好，真是要感谢我们梅縣的领导。今天我们荣幸邀请到梅縣领导陈永珍副部长莅临参加今天晚上的宴会，有请梅縣领导陈永珍部长上台致辞。好，掌声有请梅县领导陈永珍副部长和我们致辞。首先，就你邀请代表梅县区域区政府、梅县区总干部向各位领导嘉宾和各位乡亲致以衷心祝福和亲切的问候。不好意思啊，刚刚又太紧张了，又说跟那个客家话了啊。香港梅县三乡同乡会自创立以来呢，在历届会长以及社团首长的带领下，在维护祖国统一、香港繁荣稳定、为乡亲、为社会服务等方面做出了积极的贡献。家乡的文化、教育、桥梁、医疗等基础设施、公益事业，都留下了香港三乡同乡会各位乡亲的身影。这种爱国、爱港、爱乡的深切情怀让我们深为感动，在此谨致以我们最崇高的敬意。近年来，梅县区在市委市政府的领导下，扭紧三大抓手，推进一区两带六组团的建设，把经济工作重心转向供给侧，聚焦产业项目，发展实体经济，改善社会民生，推动经济社会健康发展。2016年全区经济生产总值187.18亿元，同比增长8.1%，公共财政预算收入21.89亿元，税收31.55亿元，公共财政预算收入总量在粤东西北12个市74个县区当中排名第二。当前梅县区正跨步走向振兴发展之路，城市品位不断的提升，幸福指数逐步增强。围绕一区两带六组团功能配套，坚持以城促产、以产新城、古城联动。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嘉宾，
各位乡亲，大家晚上好。今天呢，我们一行四人，受政党委红军书记的委派，前来参加香港梅县三乡同乡会2017年的联欢晚会。这是呢我第三次参加我们三乡同乡会的晚会，倍感荣幸。首先，请让我代表岳阳镇党委、岳阳镇人民政府，向出席本次宴会的各位嘉宾和各位乡亲致以亲切的问候。今晚我们欢聚一堂，戏乡情，话家事，春意更浓，乡情更暖。长期以来，离港乡亲心系乡子，情牵民生，支持家乡建设，建言献策，劳心出力。香港梅县三乡同乡会架起了香港与家乡沟通交流的友谊之桥、乡情之桥，为家乡的发展和繁荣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在这里，我代表岳阳镇党委政府向香港梅县三乡同乡会表示衷心的感谢。